色的光彩在您的身边折射舞蹈时，这就是来自新春的第一声祝福。希望这声祝福呢，也能够带给您如这阳光一般七彩而又绚丽的梦想。基调式在龙岗和保安载客的会用绿色为基调，只是在市区内载客的就用黄色，而在市区和保安龙岗通行的就用红色。此外，的士的顶灯就会由圆形改为长方形，并且新加了司机的升级标志，而司机的制服亦都会换新装。深圳市交通局表示，新的士会在七月面世，希望市民能够继续提供宝贵意见。亚洲电视记者李仪庄报道。而家由王丽珠带大家去南京睇下华东地区规模最大嘅野生动物园啦。啱啱开幕嘅南京珍珠泉野生动物生态园系华东规模最大嘅野生动物园，占地800亩，饲养嘅动物以猛兽为主。园入边有100只老虎、50只狮子、60只黑熊同埋一啲骆驼、梅花鹿等等温驯嘅动物。珍珠泉野生动物园模仿动物原本嘅生活环境而设计。同類嘅動物可以生活埋一齊，咁可以不時見到一群群老虎結伴散步，又或者係幾隻小黑熊喺樹上。看到民眾家門口擺滿水桶儲水的畫面，就能了解他們害怕缺水的心情。民眾說，幾天前突然斷水的夢夜，讓他們現在是有水桶就買，趁着水龍頭還有水，能裝多少攢多少。水桶最近成为五金行的热门商品，各种标价让顾客不得不货比三家，而民众储水防旱更成为街头特殊景观。如果老天再不下雨，恐怕缺水衍生的问题还会更严重。吴新文新闻施协员台北县报道。万的装潢费外，洪秀柱还指控戴明国涉嫌以校务发展基金为名对外募款100多万，再用家长会的名义购买百万名车代步。洪秀柱表示，这些教育部中部办公室全都知情，却不见有调查动作，有违常理。有些传闻校长的关系跟中办呢非常好，所以校长说你尽管去检举好了，到时候不了了之，没有关系。我们中办若用这种态度，这样的督学，这样的处理事情，部长您认为该不该办？也惊觉不可思议的教育部长黄荣春当场指示政风处立刻调查，并允诺一个礼拜内公布调查结果，给社会大众一个交代。无线卫星新闻综合报道。那么到底这间校长宿舍有多么豪华，我们带你来看看。那么观众朋友，您看到呢，在这起事件发生当中呢，有人就指示说，这个装潢费呢要200多万元，交通车呢也要100多万，而一个鞋柜呢，光是一个鞋柜就要13万，另外呢衣橱呢也要11万，还包括了有这个当中在浴室当中还有按摩浴缸，一个要价5万元，另外书桌呢一个要2.7万元。不过尽管如此，西湖高中的校长呢也亲自带我们的记者白天到宿舍里面去看看，同时还说这间宿舍呢在学校叫做是植物宿舍，他自己并不住在里面，所有的老师贵宾都可以住。那么宿舍内所有的家具呢都是经济部购买，而为什么要设置按摩浴缸，校长说这是建筑师的想法。这个是校园里面的，就是这样。就是这一间两层楼宿舍被立委批评浪费公帑，校长气得大喊冤枉。书桌、书柜装置普通，三个房间总共3套，但浴室里的确有按摩浴缸。就是这样，整个意思就是这样而已。按摩浴缸究竟多少钱，校长说他不清楚，因为所有的家具都是省政府时代统一上网采购的。至于公家宿舍为什么要买按摩浴缸，当初承包的建筑师说，因为这是时代潮流，而且他所采用的都是本土货，还省了将近5万块。在这个植物宿舍哦，并不会贵，它一个建筑的一个造价哦，只有300多万。
好，并没有外传的哈。那么刚刚呢，稍早之前呢是发生一对口角的冲突以及拉扯，不过还好呢，在救援人员呢在紧急的抢救之下呢，在火势原本是在10:51的时候接获通报，整个火势可以说是相当猛烈哦，整个汽车保养厂呢几乎是二楼。白天台北地方法院判决住户胜诉，台北市府败诉，理由是台北市政府核发建造过程有疏失，应该要负起赔偿的责任。那么罹难者呢，每个人呢可以获赔300万，伤者是30万元，再加上每户的财产损失，总共金额是4.8亿元。经过2年的缠讼，十多名到场聆听判决的住户代表，他们激动地说，终于得到迟来的正义。不过呢，不晓朋友们你还记不记得，在这一栋